报告，今天是2个，去周末夜。都收拾好了，先去餐厅吃个饭。简简单单一顿午餐。开始打工了。西式的基础餐，加餐了，可乐、牛肉。结束转动。晚上11点半下班。晚上12点11到酒店了，准备去洗漱。那今天就这样喽，晚安。